总共有20条轨，也就是今天呢，我们20条轨，每一条轨都有列车在上面，好像在交约一样。是，我们大交约。哎，你们要我们车啊？未来我们保养我们轨道上的各种车辆。车辆。那另外一个呢是所谓的路轨专养用车，对，红色的。那将来在主线上呢，可以支援各种救援的任务。那走陆地也可以走轨道上。是，这叫什么车？双用途路轨两用车。路轨两用车。这是特种车。这个是魔轨，就我们轨道。运行一段时间以后，魔鬼啦，是魔轨道的那个啊，是。我今天特别来到台中捷运北屯机场来视察我们捷运工程的进度，也为绕我们这些辛苦的捷运工程的同仁们，那大家在现场已经看到哈，我们18列的电联车已经全部到位，那再加上特种车辆，我们也展开了这一个整个捷运绿线沿线的这个机电的工程，尤其是这个试车，那到目前为止都相当的顺利啊，进度还有超前，那我们本来是年底啊。18辆电联车才会完全到位，现在提早一个月。那整个北屯机场所有的这些设施啊，也都已经这个到位，可以说台中市可以宣布正式进入捷运时代。